Hello， 唱吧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冯提莫。目前的话是9420，之前是刚好遇见你。可乐鸡翅、青椒肉丝，还有番茄炒鸡蛋，应该是花甲粉丝吧，或者酸辣粉。环游世界，天生的吧？天生的吧？五分吧。有热气球的地方，应该是唇彩。让我用蜡笔小新的声音唱各种歌吧。节食，不吃主食。邓紫棋，希望你们多多关注我，然后呢，我也会经常翻唱的，然后一起在唱吧里面好好玩耍哟。未来的话呢，肯定会跟唱吧有一些好玩的事情，所以大家多多关注。